爱你，一天一天想你，一点一滴终于爱你的心，扑通扑通扑通的感应，翻上脸颊的红晕，是我爱上你最好的证明。爱我，一天一天想我，一点一滴终于爱我的心，扑通扑通扑通的感应，当时光慢慢过去，用回忆收集每一个可爱的你。爸，我回来了。你平时都宅在家里面不出门，赶都赶不出去，今天怎么跑出一天不着家？我这不是刚回来吗？而且我突然发现，我特别怀念这里的一草一木。打小起就不会说谎，一说谎就晃神儿。哎呀，爸，今天是还是来了一个同学来找我，我就陪他转了一下。男的女的？男的。叫什么叫什么？爸。不是那种关系，你别跟常务过本似的。不是那种关系，人家跑这么远来找你。他跟我说要给我补课，而且我最近挂了也就那么一两科吧。他学习好？人家可是学霸。明天你让他来家里面补课。家里这不太好吧？有什么不好的呀？家里面才清静啊。我突然有点头晕，低血糖。走。哎，哎哎，我。啊。喂，怎么了？二维码，你在干嘛？我在看明天补习的地方。不用看了，明天来我家复习吧。你家？那不会影响到叔叔吗？他明天上班，没有人在家。哦，那好，那明天见啊。明天见。没迟到吧？进来吧。这里。在看高数啊？跟你一起。二维码，你肚子好点了吗？好多了。那就好。既然你正在看高数，就把这个先给你。这个是我总结的重点，你可以看一下。这是你一个暑假做的吗？很简单，举手之劳而已。谢谢你啊。不知道该怎么。可能是快递，看一下。哦。爸，你怎么回来了？今天公司装修，放假一天。你们公司不是去年才装修完吗？与时俱进。你同学来了，来了，在里面补习呢。我跟你讲啊，学习最重要的就是专注，知道吧？哎，不好意思啊。你爸回来了？对，他公司临时有事，然后就回来了。
那要不要我跟叔叔打个招呼？不用，我跟他说了，我们在学习，不要打扰我们。哦，好，开始吧。你有概率论的书吗？好像在这儿，我看看。不知道该怎么形容那一刻，你让我脑袋、身体全部放空。也许我有一些……来来来，吃水果啊！叉子没拿，我叉子没拿，这我去拿。算了，我直接跟你讲，我们首先要看到0.2分之根号三。首先我们要考虑的是，我们假设吧 ，n 如果大于零的话，这里被蹭上了。这儿。这里。不知道该怎么形容那一刻。叉子好了，可以。我两杯水没打，我两杯水，我水了。要不我去把那盘水果要过来，然后跟叔叔解释一下。不，这是我家的。不用不用不用，我来说吧。我去吧。不知道该怎么形容那一刻，你让我脑袋身体全。水水水水。我做饭去，我做饭去，我那个还有俩菜没做呢，我做饭去。等一下，我爸不会做饭。哎，啊！爸，你没事吧？这你怎么搞的呀？我就拿微波炉热了个牛奶。叔叔，这样的纸质牛奶里面都是锡箔纸，锡箔是金属，在微波炉里面容易爆炸的，下次千万要小心。待会儿我把厨房收拾一下，今天的晚饭由我来做吧。你会做饭啊？是，我父母经常加班，所以晚饭都是我来做。来，爸，咱们做吧。对，看会儿电视，晚饭很快就好了。啊，菜来喽，尝尝。天哪，你手艺也太好了。小伙子，你手艺很不错呀，那就多吃点。我听米杏说你学习特别好，我还以为你是书呆。叔叔，吃好饭有个好身体，才能好好学习。说的对，多吃点。你学习又好又会做饭，追你的女孩肯定不少吧？交了几个女朋友？爸，这是在饭桌上呢，吃你的饭。叔叔，其实我之前都只顾着学习了，没交过女朋友。没交就对了。那个学生嘛，学业为重。哦，考上大学了，交女朋友也不迟嘛。来来来来来来，喝点。叔叔，我们就不喝了。昨天我跟米杏儿吃饭的时候，她把胃吃坏了，所以我们今天就不喝酒了。你吃火锅把胃吃坏了？偶尔我也有吃辣的时候吧。校长同学有心了，行，你俩以水代酒，来，来，干一杯，干杯，干杯。我爸今天是不是跟你说的太多了？没有啊，我觉得叔叔没有把我当外人。我家太闹腾了吧？没有啊，我反而觉得叔叔很可爱。他哪里可爱？他自理能力都没有我强。叔叔那么认真地给我们准备水果，不会做饭还努力下厨，他还那么准确地记得你小时候的事，这些都让我觉得叔叔很棒。我爸有你说的这么好吗？当然了，不然你怎么能这么……什么？没什么。
我可以直说嘛。米杏，我今天很开心，谢谢你。那我希望以后每一天你都这么开心。小姐姐，你好，美女，能帮我们拍个照片吗？嗯，好。在哪里啊？啊、嗯，好。一二三。你总在关键的节点搞得失败，看来只有等开学才想办法。走了拥有你的地平线，弹着吉他瑞咪咪嗦为你唱着歌，又想起记录着我们短暂的快乐。哦哦哦哦，我在唱着歌，你抱着我睡着了，天快亮的时刻，呼吸声也靠近了，不敢拉近的体温，爱还没有